我坐在回家的列车上，熟悉的景色不断扑向我的眼帘。为了成长，我离开故乡，任异乡的城市激流一颗漂泊的心。那份眷恋又促使我踏上归途，去故乡寻找我的童年，去故乡寻找我的未来。故乡是浸透了水珠的记忆，故乡是浸满了石板的童年，故乡叠映着粉墙黛瓦和深深小巷，故乡就这样烙刻在我的心底深处。绍兴北站，由于列车到站停车时间，我回家了。绍兴，你可好吗？绍兴，你可变了。那一片温暖的灯光就是绍兴，五彩的光亮调整着我对家乡的认知。在那一抹乡愁中，竟有如此斑斓。绍兴未曾睡去，却已经醒了。比清晨的阳光更早的是绍兴的生活和组成生活的人。这座城市曾经进入了多少自然的灵气。山给了绍兴的坚韧和稳重，水给了绍兴的灵性和活力。沿着石板路向前走去，你或许能丈量出时代的深度。推开一扇黑漆台门，你或许会偶遇变迁的谜底。这片土地的每个角落都会向你诉说神奇而充满诱惑的绍兴。绍兴的魅力不仅在于它的过去，也在于它的现在。走进绍兴深处，你会发现财富的触角伸向各个领域。曾经辉煌的、先进兴起的，都在为绍兴的前行积蓄着巨大的动力和能量。时代的变迁改变着绍兴的外貌，也改变了绍兴人的生活。绍兴的日子不再是寡淡的重复，有了更多样的精彩。狭长的石板路和两侧的门楼木柱留下了岁月的刻痕，古老与现代在这里碰撞，揉捏出千年古城独特的韵味。
今天我要去看望我的爷爷，他住在一座小镇里，正在忙活的这位老人就是我的爷爷。在急速变化的世界中，他坚守着延续千年的日子。巨变中的宁静，何尝不是绍兴民间的睿智与豁达？家乡的味道尚未尝尽，却已到了告别的时刻。粉墙黛瓦，青青河水，山奇景秀，生活安宁。这是儿时的故乡，灯光迷离，楼宇高耸，生活富足，激情充盈。这是现在的故乡。时光如水，它塑造了绍兴，还将改变绍兴。绍兴，我走了。绍兴，我还会再来。